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星期天，欢迎收看我的全新美食单元《实在好鸡鸡》。今天的这一集，我们要做的是非常美味的英国传统美食——苏格兰炸弹。如果要做出外酥内软、入口即化的口感，那么鸡蛋的新鲜程度绝对是占有着非常关键的地位啊！我们今天就来寻找一下，到底哪边会有好吃的。哎，等一下，找到了，这边有鸡啊！有鸡蛋吗？哎。只是个壁画啊，嘿嘿。当地的居民告诉我们，在附近的山上栖息的一种非常罕见的野鸡。据说这种野鸡啊，只会在水质清澈、土壤肥沃、空气新鲜的环境下蛋，生出来的蛋啊，听说是晶莹剔透，甚至连壳都可以吃啊。好，观众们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山上了，这里的空气非常的新鲜呐。我想这一片广阔的草原应该就是传说中会有野鸡出没的地方了。在哪里，在哪里？哎，好像找到了，那边那一棵树看起来就像是会有野鸡藏在里面的样子。嘘，观众们，真的出现了，是野鸡啊，是传说中的野鸡啊。哇，观众们，我们真的拿到蛋了。哇，你看这个蛋的外壳晶莹剔透，还透着一层微微的水润感，拿来做菜一定好吃啊。哎，我拿手机给他拍个照。哎呀，来看这边哦。哎，准备哦，一二三，赞。好，来看一下照片啊。哇塞，天哪，美若天仙，机不可失，美机。这一只有着美丽外表的手机相机的美机功能，把我跟这一只有着美丽外表的美丽机都拍得更美丽了。这台 OPPO R11 的拍照功能真的是很不错呢。出现啦，猝不及防的业配啊。这是 OPPO R11 的一体成型金属曲面外壳，就像那蛋壳一样晶莹剔透，流线简约的外形容纳了精美的微缝天线 2.0。 哎，你把它形容得那么好，那你有 freestyle 吗？哈，我在这里，你转型的停，2000万画素的 OPPO R11， 这边的母鸡都望尘莫及，随手一拍啊，都是奇迹，路人一看，哇，就知道你是老司机。啊，这个镜头上面呢，配备了这个2000万画素的前置镜头，主镜头更是跟母鸡一样，有两颗眼睛，一颗2000万，一颗1600万。搭配 f1.7 的大光圈，轻轻松松就可以和母鸡们拍出唯美的自拍照，上传在 Instagram， 轻松吸引大家的爱心啦。这只手机还搭载了美颜 4.0 的录影美机功能。你看，和美丽鸡们一起美鸡露营，就算是素颜直播也不怕粉丝流失了。而且还有2倍对焦跟10倍对焦的功能，如果你想从远方默默的进行母鸡摄影，这只手机也绝对是你最佳的选择呢。好了，今天的介绍就先到这边告一段落了，星期天的开箱时间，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哎哎，干嘛？哎，猴子在翻东西，猴子在翻东西。我们要拍摄的鸡蛋被拿走了，他们把我们的袋子，哇塞，天哪，他整个扯爆了，抓到了。观众们，我们的鸡蛋被猴子吃了。啊，老兄，我也要吃一口。才不给你吃呢。这个蛋好吃。这个蛋新鲜。